对了。得有10多年了。晚上各种，白天各种。晚上，尤其是晚上老严重。那鼻窦综合症了呗，晚上鼻子不通气儿。不知道啊，那就是咳嗽。鼻子不通气儿。我不是呢，在那让打滴流了。啥滴流啊？白球高吗？不认识。这啥滴流？开国际玩笑呢？白球这7000多。他说我那啥了，什么过敏。过敏也没必要打滴流啊。打开，我听听。就是影响睡觉了都。这刚扎完滴流过来。肺气管啥事没有？啊，没事啊。问我没必要扎滴流。这是上个月在这开的。没有用，我就看现在。你肺有事儿能听出来。张大嘴。杨波。好孩子，来，哎，好宝宝。一下。完事儿了，就嗓子。嗓子。对。那个感觉像有痰似的，咋回事？有痰吐不出来，就是扁桃体搁那呼噜的。啊天哪，那这得怎么治啊，大夫？哎，这就这么咳嗽，挺难呗，大夫。挺着了，你这鼻窦综合症，给他开2号。